郭羡南一直都以淡定端庄的形象出现在我们面前，无论是主持还是拍戏，他表现得都非常从容。但是最近他在担任超级新主播评委的时候，却被吓得花容失色。到底现场发生了什么？我们去看一下。在超级新主播43进18强的比赛中，选手们为了给评委留下印象，可谓是绞尽脑汁。而其中就有一位选手男扮女装，走起了李浴缸式路线，并且大胆向前与评委们进行互动。评委之一的羡南就被选手给当场吓倒了。什么感觉啊？万念俱灰，但求速死。就怕把吴京哥看到以后吃醋啊。应该他还没到那个级别吧，我觉得不至于不至于。而且我觉得其实他在现场那是一种表现了，还是博人眼球的方式。 对，其实担任评委一职已经让谢楠累得精疲力竭，而最终12强的导师分组制又让谢楠有了另一个身份——导师。他选择了最后12强中的4名女选手作为自己组里的学员，并且要开始负责起他们在之后分组比赛中的指导工作。对于这个全新的角色，谢楠还挺有压力。但是呢，这个赛制又让我觉得非常有压力。嗯，我是个很有焦虑症的人，我就觉得说这四个姑娘我有责任把她们带起来。对，因为我们的组合叫南哥和他的妹子们。